站在播出这一件事情上面来讲，其实他的做法是先讲了法情，而且没有讲人情，这才有了大家的舆论。站在陈雨霖的角度来说的话，姑娘付出了7年的感情，最后却是被他送进了牢里，道理上也自然是说不过去的了。但从姑娘母亲的角度来说这一件事情，当她看到女儿在看守所吃馒头，她爸的错做母亲的认了。母亲发文声称女儿在国外是一个人和老实生活，这一点大家都相信。但要说这7年的时间里，自己家的姑娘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还享受着高物质条件的生活，你们却不知道，这一点大家不相信。其实播出也是接正规的流程办事，至少扎不扎也是站在人情的角度来讲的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双方都是各取所需，最后却是用了两败俱伤来收场。为什么会成这样子的结果？一个是享受着高物质的轻松生活，也的确是付出了真感情，一个是享受了7年已经厌倦了，自然是要抛弃掉。但对于姑娘的母亲来讲，看到了女儿被关押的时候场景，女儿独自吃馒头时口腔都已经溃疡了，她表示心疼，于是愿意退一步来跟波叔聊聊，表示女儿也希望帮您一起来还欠下的广告债，给您添了这么大的麻烦，希望您接受我们的道歉。奇怪的是，明明他们是受害方，怎么就成了犯杀角色？有名霸市里的朋友表示，这都是因为一个钱字，如果双方都是没有牵扯的钱字，姑娘也办不着吃牢里的馒头。就正如大家所说的一样，波叔按规矩来办是没有问题，但不讲人情就要被大家吐槽了。毕竟姑娘也是付出了自己的青春，这是无价的啦，怎么反过头来还讲起了价钱呢？